家里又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昨天看到麦赫迪的留言，才知道这是他叔叔的妻子。突如其来的大雨打破了玛利亚姆的生活，现在他们过冬的房屋还没有修建起来，临时搭建的庇护所也只能遮挡阳光。他们简单的收拾了一下后，抱起孩子就往山上走去。前几天他们来到这里的时候，已经对周围的环境做了了解，发现山上有个山洞和一个别人留下的庇护所，也不知道这雨要下多久，只能暂时到山上避避雨。然后给玛利亚姆的兄弟打了个电话，希望能到他家里暂住。在麦赫迪接到电话后，想都没有想就开车来到山区。在连绵不绝的雨水中，山区的道路变得泥泞不堪。最终玛利亚姆一家来到了山脚，坐上麦赫迪的车一起回娘家去了。简单的清理了脚上的泥土后，玛利亚姆怀着激动的心情回到了久违的娘家。她在这里见到了自己的大女儿瑞恩，心中充满了喜悦和感慨。由于大女儿瑞恩已经到了上学的年纪，同时为了方便女儿上学，于是就把她送到了住在城里的母亲家里。一家人围坐在火炉旁，一边喝着香浓的红茶，一边分享着彼此的故事和快乐。马利克关心地询问大女儿瑞恩最近的学习情况，大儿子瑞恩则是抱着手机在一旁不停地玩耍。茶水在火炉的温暖下散发出淡淡的热气，诱人的茶香弥漫在空气中，让人感到心旷神怡。这个火炉还是麦赫迪和他的未婚妻在昨天的时候打扫清理出来的，今天刚好派上了用场。想要了解更多的信息，大家可以去看麦赫迪的第2集。知道女儿要回来，老母亲早早的就把饭菜准备好了。她站在厨房里，忙碌地准备着各种美食。为了迎接女儿的到来，她特地做了一道自己最拿手的鸡肉焖饭。玛利亚姆来到厨房，帮助母亲一起准备午餐。她把已经和好的蔬菜沙拉装进一个个小盘子中，摆放得整整齐齐。蔬菜沙拉是她亲手制作的，新鲜蔬菜搭配上香浓的酱料，每一口都是美味无穷。孩子们也跟着来到厨房，想看看大人们有什么需要他们的帮助，其实是看看外婆做的什么好吃的。小女儿扎赫拉已经迫不及待地坐在厨房的地毯上，咬着蔬菜沙拉吃了起来。在大家的齐心协力下，精心准备的午餐终于准备就绪了。美食佳肴，色香味俱全，一样一样的被端上了餐桌。这场景让人看着就垂涎欲滴。当一道道美味的菜肴被端上餐桌的时候，整个餐厅都弥漫着诱人的香气。当大家围坐在餐桌旁，开始享用这顿丰盛的午餐时，每个人的脸上都洋溢着满足和快乐的表情。玛利亚姆他们一家一边品尝着美食，一边愉快地交谈着，互相分享着彼此的故事和笑声。久违的天空终于放晴了，雨也停了，一道明媚的阳光透过云层洒在大地上。这时，一个妇女抱着小孩走了进来。麦赫迪热情地和她打着招呼，但是这个妇女好像并没有理会他，直径往里面走去。玛利亚姆想上前去抱一抱妇女怀中的婴儿，却碰了一鼻子灰，尴尬的不行。老母亲看不下去了，她向着妇女走了过来，询问她怎么会那样对待大家。妇女则是表示不欢迎玛利亚姆一家的到来，想让他们离开，然后矛盾就这样产生了。通过多方查证，这名妇女是麦赫迪叔叔的妻子。这栋房子也是麦赫迪和他的叔叔共同拥有的，这是昨天从麦赫迪的留言中看到的信息。
由于早上的大雨，玛利亚姆一家在山间的庇护所的毯子被淋湿了，不得已才在这里暂住。房屋的半个主人要他们离开这里，好像也没有问题。最后，经过一番深思熟虑和讨论，玛利亚姆和他的家人决定在杂货间暂住一晚，明早就回去。玛利亚姆主要是不想让麦赫迪和老母亲难做。玛利亚姆正在小院清洗孩子们的脏衣服。玛利亚姆的年轻婶婶抱着小孩从屋里走了出来，她的脸色看起来有些严肃，用不善的眼神盯着玛利亚姆。在她准备出门的时候，还不忘提醒玛利亚姆要尽快离开这里。面对叔叔那强势的妻子，麦赫迪和老母亲也是没有办法，只能委屈玛利亚姆他们一家暂时住在杂货间。毕竟麦赫迪也算是这个家的半个主人。尽管面对叔叔的妻子给他们带来的压力，但他们始终坚守着自己的信念和原则，为玛利亚姆一家提供力所能及的帮助。Так zusammen die Schnur zusammen. Bom.